比较古老的一栋楼，非常非常。还点菜。快给我的萌猫了，小车也不错嘛。好了，快吃吧。今天到顺化给车做保养，换个机油。这就是他们家那个连锁店 ，Kimi， 这是他家，在河内门。他家把名片给他看一眼，他就知道了，就是他家车。一会儿就保养了。老板非常热情啊，给我们在旁边店弄个座位让他坐着。旁边的家人也非常热情。今天给车做保养以后，我们再休整一天，今天就不走了，因为太累了。那么连着骑了3天以后，每天200多公里的路程，真是感觉受不了，浑身都麻麻的感觉，走路就感觉站不住都，可能是不太习惯吧。所以我们决定再休息一天，看看逛一逛，休整休整，好好休息休息。开始换机油了，啊，这机油太黑了啊！现在我们正在对着换了啊，不换我怕半路上再坏掉就麻烦了。最好是把车再检查一遍再走，检查全了以后再走是最安全的。刚换完机油，又把变速箱油换了。老板告诉我，最好是把那个变速箱油换了。那我就换了吧，其实也没多少钱，换机油8万块，换变速箱油是5万块，加一起13万吧，还行，价格还可以。正在换变速箱油，换这个变速箱油，要把这个油倒进这个针管里面。放在这儿用那个压，这不是往里面压进去，不知道国内是不是这么换，这可能是越南换法吧，我也不太懂。要走了是吧？老板还帮我们检查一下刹车系统啊什么啊，帮我们检查一下。当时在河内的时候，那老板告诉我们就到这家店就可以了，就是他们一起的一家店。给我们浇了点油。他们其实这么弄，我估计也是这病以后卖了以后，他们还能接着卖，你知道吧？也能卖个好价钱。老板现在给我们的行李架改装，最适合的状态。比原来好多了。这一锤是不是就40了？不能吧，应该。这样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挺好。还要老板要用胶布给它缠上，省得刮人，非常细致啊，非常细致。来了，回来了。这车抖得特别厉害啊，就能把自己甩丢了，对不对？现在3个人帮我弄行李，今天是换个机油，换个变速箱油，完又弄个行李架，看看一会儿老板怎么走位，看看是上底黑还是不黑，看看怎么样。这回整洁了好多哈，整洁了好多。
嗯，这活儿干的可以啊，哦，这是拿个尖嘴钳子给它夹过去。啊，是这样啊，这么弄的结实。这又学会了一招。全部都弄完了，一共花了20万，弄得挺好。我们现在去顺化京城看一下，马上走了。吧，这个店不错，还是挺好的。拜拜，一会儿见。